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飞，美好的一天开始了。然后的话，这个我刚才啊去这个隔壁村啊去把我给毛孩子们买的这个狗粮给背了回来啊。昨天下午到的啊，昨天没去啊，我想着今天路面会好点，能骑电瓶车去啥的，但是发现完全不行啊，这个特别的滑啊。你看我们院子里面这个雪啊，它都没办法清理掉啊，特别的硬啊。所以的话，我自己啊没办法，自己徒步去啊，徒步去，然后背着这个一袋狗粮啊，给毛孩子们，给他们整整的给他们背了回来啊，就是这样。哎呀，真的是很不容易啊。说实话啊，每天六张嘴啊在等着我这边吃饭、啊、说实话我每天压力也是很大的啊，就是这样。我靠，我靠，黄豆刚才差点出来，我的天哪，我的天哪，黄豆，我操，你别咽牛了，黄豆，你别咽了，你再咽出来，你真是肥燕都，我操，你真是肥燕都逼了啊，不能让黄豆再激动了，再激动黄豆真的是要怼出来了，我感觉，啊，啊，黄豆，我靠，黄豆，我靠，不能再让他练了啊，再练下去黄豆真的是要出来了，别激动，别激动，回雨，又吃累啊，不会喝那里肚子嘞，哎呀，我的天哪！这黄豆真的逆天了要，哎呀，我的天哪，我真的是要有点害怕这小黄豆了。然后我现在已经把饭给调配好了啊，就是这样满满的一锅，就是这样，有肉有狗粮啊，就是这样啊，准备吃饭了啊，这次我喂你们啊，都坐下，坐好啊，一口一口啊，先黄豆吧，好。来，这是面条，我妈又加了一些面，哎呦我，好，都有啊，来，笨笨的，吃吧。我感觉这么喂他们啊，他们每只狗都能够吃到差不多啊，就是这样，都能够吃到啊。我还是觉得挺好的，就是这样。小花，只要我报名了啊，都能吃到啊，不能吃锅里的啊，这锅里是我分配的啊。哎呀，就是这样。黄豆，好给好。来，小花，来。哎呀，这雪地我吃着还是别有一番滋味的啊！天，我要这狗粮和肉啊拌匀。哎呦，天。小黑，来，这么喂还感觉是真的是别有一番风味在其中的。哎，好，小花，小黑，你就会在地下捡漏，你都不会，切，小黑。好，小黑也吃住了啊，走。来，小黑，好了，小黑，你吃快一点，你搁这添什么添？小黑，来，吃饭，来，这仨还可以啊。哎呀，只要我发现，只要是我在分的这个饭啊，来，小花。来，只要是我在分的这个饭啊，他们基本上都能够同一时间能够去吃，就是这样。哎，
这小花吃饱了跑掉了，来小黑，小黑也吃，小黑光吃地上的，这来黄豆，来小花，来小花，好，小花真不少吃啊，小花是大口吃，比笨笨怼的还大口啊，就怼的，来过来，来小黑，小黑的。哎，这小黑也算是学会了一点。来，黄豆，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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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黄豆。好的，好的，行吧，吃。来，然后这一锅饭啊全部都喂完了啊，因为是我给他们分的嘛，所以他们每个都吃的差不多，就是这样。哎呀，一锅饭啊，这四个狗瞬间就怼完了啊。他们每天吃饭吃的说实话都还是蛮多的。然后我妈这个忙完啊，再给毛孩子们把他们里面给他们铲一铲啊，就是这样。哎呦，给他们接了一些温热水啊，放在这里。哎呀，黄豆的呀，黄豆，黄豆又闪漏去了，黄豆。哎呀，我黄豆又不见了。哎呦，黄豆，黄豆。咋对你们俩，我头热乎啊，搁门口搁的手。妈呀，我说的我有香粉啊，你看这狗舍这了一年给它盖的，给它弄的，它弄到现在，你看这地面上这我也看不清这水泥跟哪儿了，这都是土。那是啊，那是你看我这一铲，这不知道是沙子，也不知道是土。土是没有土的，它是弄真厚的。它都给它冻坏了，是咋着的？它不是，它那弄木能厚，弄没木能厚。我不知道，就只有真厚。那木你木，那不有能厚啊？我说的不重要，到时候买几袋水泥，叫跟它这沙子混到一块儿，再平铺一样，中不中？那会中呢？那不是跟心里一样，那叫做。心里一样，它灌水的话，它弄上去也几层也不弄。弄到还得水泥沙子。那你不是说重新又重新弄吗？那再弄真好，弄十公分。那不好弄，那咱自己弄的没有人家弄的专业。这个也这一点活谁弄？看来是不行。那你弄了就得还得买沙子水泥。好，我把我俩把他们里面给血大概给他们清了一下啊，就是这样。刚才跟我妈说的意思是啥呢？就是说他们这里面的这些水泥啊全都变成沙子啥了。我本来年前我都假设啊，是不是弄几袋水泥啊，然后把这里面的这些土啊沙呀全部和在一起，重新给他们铺一下啊，那么毛孩子们他们里面不就是和新的一样了啊。但是我妈说她那这个如果那样做的话也是很快就也会变成，说白了就是豆腐渣工程啊，我们自己弄肯定是弄不好的，就是这样。除非是重新买沙子跟水泥给他们里面重新铺一下啊，就是这样。但是这样的话也不是很好搞啊，说实话。因为现在的话都是家里面人家，就比如我家这个地板啥的，这个地面大家也都知道，也是质量也是不太行啊，当时也都是我们自己在家配的水泥沙子嘛，就是这样，这质量都不太行啊。然后现在都是啥呢，都是别人一罐吃啊，就是一罐一罐拉来的，就是这样拉来然后给你家一铺，就是
就是别人专业的那种嘛，就是一罐2000块钱左右吧，应该是这样的，2000多还是就是这样啊，就是那样。但是我家这如果只铺毛孩子这里面积就太小了，也用不上那个东西啊，就是这样。哎，不好搞，不好搞。哎，这个把我的这个计划又打乱了，本来想着是可行的，但是我妈那一说坚持不了多久啊，又哎。然后现在小花吃饱了啊，要给大家表演一个绝技啊，来小花，来来来，看看你的战力神功，哎，给大家看看，哎，对，好给哦，好给哦，哎，小花花，哎呦哎呦哎呦，小花的战力神功啊，看来还是没有倒退啊，就是还是不错的啊，表演的，哎呦，可以可以啊，大家给小花点个赞啊，哎呦，可以可以可以，哎呦哎呦哎呦，可以啊，可以 ，nice nice， 哎呦，真棒，小花真棒，哎呦。真聪明啊，哎呦，可以可以，哎，小花花，小花，不摸啊，不摸不摸，你这一摸不就露馅儿了？你这是不是有点作弊的嫌疑啊？就是这样，来，小花，哎呦，好好好，哎呀，小花说，我快坚持不住了，不让我撑你一下，这咋整？对不对？哎呀，虽然我只是一只手在撑着，对不对？小花，哎呦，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哎呀。嗯。